接摆下来看客家贡献奖嘅专题报道，同意家陈准讲，以落身体同意为50年的哟，唔单止屯艺术发行嘅技术带起魅力，还屯书法、雕塑、双优嘅技巧，用今日也创作当中，也为10年来呢，以也落身体教养艺术屯人文教学，今年都得到好出艺术屯文创产业类嘅客家贡献奖。你看这些的色彩。 运用的色彩有没有？还有布局有没有？这个都是非常重要的。用是咩同学生嘅分析作品，鼓励学生嘅爱读画图。啲创作家下，未留地方嘅文化色彩带入作品图像。陈主公先生20年来当初佢呢去学校，无论系童艺也系画图，见同学生嘅讲艺术嘅观念，希望打好佢哋嘅艺术基础。青苔希望是讲，你。 本土文化呢，能够好好的上进啊，人讲上进下意啦哈，好好上进，好好的发展。除咗动校画图写太师，陈准公和党粉同意创作，对台下马艺术发行嘅，动有客家元素嘅旅版，到面向做艺术生活用嘅到位飞嘅亚头，大家时期都有一好嘅成绩。今年还得到夏威夷嘅客家贡献奖，其次到当得。 上到几十年下来努力啦，最尾呢根本就那个得到奖赏呢，可以讲啲生人非常的满足今年客家贡献奖公布的奖名单家下，都好家作品未出现，佢还出了一类动体片、动汉间的有礼风激情作品，佢经过也当真系送喜临门。客家新闻用语呢，美丽报道。